大家好，我是爱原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原神 5.0 纳塔之后，冰国剧情走向神秘，被推向新高度，神获最佳游戏奖 5.1-5.3 卡池大反转，风女插队，粉红毛少女登场。原神纳塔 5.0 版本终于要来了，除了新角色的登场外，万叶、雷神也就要和大家见面了，各位旅行者们是不是也都非常的期待呢？而说起纳塔后续 5.1-5.3 卡池角色等相关消息也终于来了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有关于 5.0 卡池角色登场安排已经官宣，就不多说了，首先就是 5.1 卡池角色登场的安排了。根据最新的相关消息来看， 5.1 卡池新五星角色登场又发生了改动，除了之前提到的豹女希诺宁登场外，风系主四翼成女夏斯卡据说也会在 5.1 卡池登场，也就是说这版卡池的消息中 5.1 卡池是有两位新五星角色登场的。而说起后续5月2日卡池角色登场的安排，随着新五星角色恰斯卡的插队自然也发生了改动。目前来看 5.2 卡池粉毛少女茜特拉利、欧洛伦会登场，这两位角色可以说是目前消息最少的两位，星级、属性、定位都是未知，其中茜特拉利的人气还是非常高的，喜欢的旅行者们倒是可以期待一下后续的相关消息。至于后续 5.3 卡池新角色登场的安排，依旧是之前提到的火神马威卡登场，同时还会有一位新四星角色伊安山作为陪跑。对于伊安山，想必各位旅行者们还是比较熟悉的，在 PV 中出现的黑皮小萝莉，目前看来大概率是新四星角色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原神今年还是最佳游戏，废话不多说，具体大家直接看下图。虽然是件值得庆祝的事情，但估计各位旅行者们更关心的是原石的奖励发放吧，至于会不会发，发多少就不知道了，能来个1600原石自然是最香的。所以说各位旅行者们是不是也都非常的期待呢？原神 5.0 版本即将推出内塔，这让许多玩家兴奋不已。然而在观看内塔的前瞻直播和 PV 后，许多玩家最关心的是智冬女皇及冰神。尽管智冬女皇和冰神是否为同一人尚不明确，只能等待后续版本的剧情揭晓。在冰神的热度中，纳塔火神似乎显得有些黯然失色。关于鱼人众执行官队长何时进入卡池的消息，网上论坛普遍认为队长会在奈塔的剧情登场后进入卡池，但不会在短时间内就加入。目前有很多玩家呼吁让少女哥伦比亚尽快加入卡池，因为她备受期待，坚持概率也较大，但这要取决于具体情况是否与论坛上所说一致。据称，如果在 5.1 版本的魔神剧情中有少女登场，那么她进入卡池的概率将显著增加，这很可能会安排在火神马威卡的卡池之后，类似于仆人进池版本的时间安排。随后队长智冬的加入可能会引出一些关键剧情，这让许多玩家联想到了冰神。冰神的实力据说非常强大，在想要挑战天理的强者中占有一席之地，然而他的具体定位目前上不得而知。目前登场的一些神灵角色都偏向于提供辅助资源，所以对于冰神是否会成为一个输出角色还存在疑问。观察火神的最终定位，或许能对冰神的定位有所推测。在仆人进池之前，有论坛提到冰神会在仆人的剧情中出现语音，但之后就没有更多消息了。直到现在我们都不清楚冰神的外貌，不过根据猜测，她可能是一个成年女性。待冰神揭开神秘面纱，她的角色定位和能力将会揭晓。